一是魔法棒，二是音符，三是海洋，四是救生员，五是高尔夫球，六是青蛙，七是牛奶，八是鲁夫，九是拉面。十是土豆，11盐巴，12机车，13鲨鱼，14是直笛，15是章鱼哥，16是薯条。好了，啊，3楼。海洋，是什么？救生员，为什么人家可以知道？这是救生圈啊。一是什么？一是魔法棒，二是音符嘛。 6这个我不知道。 7楼。马桶，好9是什么前方， ？10是什么？土豆。